马上要进入五月了，整体温度都在逐渐升高，时髦精的衣橱必须也要及时更新。不过不管爱过多少单品， T 恤永远是占据搭配界的 C 位，好穿舒适还不挑人，不管内搭还是单穿都很好看。翻看大表姐的私服穿搭，简直就是行走的 T 恤穿搭指南，轻松搭出万种风情。今天就我们就来看看时髦精们都是怎么玩转 T 恤。白 T 绝对是 T 恤界的永恒 C 位，好穿又百搭，搭配牛仔裤简约不失格调，换成半裙甜美俏皮又减龄。选择 T 恤时注意领口袖口的把握，遮肉显瘦都不是问题。一字领羊领款对于小胸仙女来说可以很好的修饰上围，胸前带有印花图案的能够转移视线并点亮 look， 一举两得。大胸仙女 V 领 U 领的宽松 T 恤是优秀的显瘦利器，露出好看的脖颈线条和锁骨，削弱束缚感的同时又不显低俗平庸。上半身微胖的仙女胳膊粗可以选择宽口袖蝙蝠袖遮住白白肉，不过要注意脱毛，不然抬手就小尴尬了。小个子在搭配宽松 T 恤时可以挑选短款，或者用内塞制造高腰线，在视觉上拉长身材比例。腰间打结也是很优秀的收腰方式，随性不失腔调。将 T 恤衣袖卷边打造层次感的同时还可以显高显瘦。不同身材挑选不同的 T 恤，只要找到适合自己的就不愁穿不出时髦感。除了款式的选择，更重要的当然是怎么搭了。一、白 T 单穿。这个夏天你不妨入手一件衣长到大腿处的 oversized 去直接当裙子单穿，宽大的版型不仅可以遮赘肉，还能制造出下衣失踪的效果，显腿长技能 max。 二、白 T 加阔腿裤。至于夏的则推火出天际的阔腿裤显还不人穿都接拍的效果。如果觉得纯白 T 搭配有些单调，可以在阔腿裤上下功夫，颜色可以选择亮眼一点的，款式不需要复杂，同样是纯色系就行，不容易出错。相反选择一件带有趣味图案的白 T 也能在视觉上给人新鲜感，任意搭配一条阔腿裤就很 easy chic。 三、白 T 加小脚裤。 T 恤加黑色小脚裤是万能搭配套路，最简单却最帅气有型。如果想要凸显你的美腿线条，别忘了把你的 T 恤下摆塞进裤腰里，便能穿出腰部以下全是腿的既视感。用宽松的 T 恤搭配黑色小脚裤，上松下紧显瘦最无敌，分分钟让你实现视觉瘦五斤的穿衣目标。四、白 T 加烟管裤。休闲风的 T 恤可以中和烟管裤的严肃感，让你的烟管裤 look 在保持干练利落的同时更添几分随性的街头范儿，时髦指数更上一层楼。五、 T 加拼色牛仔。拼色牛仔裤是时下非常火爆的流行单品，不仅时髦感爆棚，拼色的设计还非常显瘦修饰腿型，用它搭配 T 恤你便是这个夏天街头最吸睛的存在。六、 T 加丝边牛仔裤。今年大火的丝边牛仔裤，随意不羁的裤感和简单休闲的 T 恤碰撞，别样的潮感。七、白 T 加吊带裙。想要俏皮活泼，一条半裙或者背带裙就是你最佳的选择。八、 T 加印花裙。绚烂的夏天怎能少得了美美的印花裙来点缀，而用街头感十足的 T 恤与印花裙玩混搭，让你又酷又美，尽展多面魅力。九、 T 加仙女裙。休闲风 T 恤与仙女纱裙混搭，亦能碰撞出不一样的时髦火花来。 T 恤可以成功中和掉纱裙的甜蜜感，让你的搭配 look 更加率性更加耐看。日常出街建议用 T 恤加纱裙混搭小白鞋，
甜美不失活泼，时髦养眼的恰到好处。十 T 加校服裤， T 恤加侧条纹裤，无论是搭配运动鞋亦或搭高跟鞋，都街头潮范十足，能够让你穿出活力满满、青春洋溢的感觉。11T 加微喇叭裤，九分微喇裤，既能修饰腿型，又不会显得繁复不干脆，修饰 O 型腿和小粗腿。搭配印花 T， 有趣，腔调十足。12T 加纸袋裤，把 T 恤塞进有着超高腰的纸袋裤里，会无限拉长腿型，显细致。但因为腰部细节较多，腰部有肉肉的要适当选择。13T 加短裤， T 恤加短裤堪称盛夏标配组合，秀进迷人长腿的同时还非常潇洒帅气，让你清凉一下。14T 加百褶裙， T 恤和百褶裙的搭配清新又文艺，让你清风美成小仙女，像人气小花唐艺昕。夏日私服就最是中意这么穿，特别推荐入手这种渐变设计的百褶裙来混搭 T 恤，仙气十足又轻盈浪漫极了，怎一个美字了得。 15T 加波点裙，而这个夏天小蝶最推荐大家入手的非波点半裙莫属了，与 T 恤搭配在一起，便能展现出俏皮优雅而又文艺复古的时髦感。 16T 加格子裙，格子半裙清新复古，小蝶之前是拒绝的，直到看到大幂幂的搭配，美炸了。 17T 加抹胸式连衣裙，还有比较暴露的抹胸裙，搭配白 T 就足够大气了。 18T 加衬衫，同样是春夏必备上衣单品的衬衫，其实也可以用来和 T 恤玩叠穿，你可以用短款 T 恤搭配 oversize 衬衫来丰富造型的层次感，亦可以像戚薇一样将衬衫穿在 T 恤外面，并给衬衫下摆打个结，营造出悠闲浪漫的度假 style。 19T 加运动鞋， T 恤和运动鞋是天作之合，活力时髦的街头风信手拈来。 20T 加高跟鞋，而有女人味十足的高跟鞋混搭牛仔裤加白 T， 则可以穿出别样的性感韵味来。 21T 加腰封，简单的 T 恤配上腰封，立马就有一种老款新穿的新鲜感，层次十足又时髦。 22T 加丝巾，丝巾是提气质的时髦点缀单品，与 T 恤丝毫不会有违和感。 23T 加腰包，曾经土到掉渣的腰包现在可是时髦新宠，不论是 logo 款还是亮色款，都能为整体增加时髦度。 24. 白 T 加薄西装，西装想必今年是人手一件了吧，内搭一件简单的白 T， 既不会太过职业化，也能妥妥 hold 住所有场合，简直不要太完美。配饰上的颜色的和 T 恤 slogan 颜色的呼应，其实都是精心搭配的小心思，整体看似简单又不失时髦感。当然一件纯色白 T 还能节省你搭配的时间，不管任何款式的西装外套都能轻松 match。 24. 白 T 加短款夹克，牛仔外套加 T 恤一直都是春夏时节的最佳拍档，下半身无论是搭配裙装啊裤装都是大写的率性时髦。你也可以用 oversized 牛仔外套加 oversized 恤，穿出扑面而来的慵懒不羁腔调。 T 恤加皮夹克帅气指数爆表，内搭 T 恤推荐选择黑色的，打造出帅气高级的同色系搭配。